您现在收看的是忙碌的商务人士生活频道。在进入暑假的前两天，多肉魔法堂这里还是一堆人在选购美味的韩肉。还有大排长龙的结账，这里户外肉养区的肉们呢，三寸盆，十盆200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忙碌的商务人世修，那我们现在就进来韩肉棚内，我们来看一下大家买了什么。我们现在先来看到这两盘啊，是肉友们他们提早来选购的。像这个小白盆的部分呢，它是有特惠价，5盆200。好，肉主人刚刚又抓了2盆来。今天是多肉魔法堂在暑假的前两天的特别的优惠，所以这则影片上传的时候呢，大家可能也捡不到好康了。它这边有3寸盆的，就是10盆200；5寸盆不记名的，就是5盆200。然后这边现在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些肉呢，10颗任选2颗，不用钱，所以说相对的也是有折扣。我们现在从这边来看一下好了，我们来看到这个凯特，120元，它的根也不错。接下来我看到了一个非常傲娇难养的宽叶雪山仙女杯，95元。它非常的难覆盆，然后呢，它的粉霜是超级厚，但是就是很难覆盆，就是不然它养成的情况之下，它也非常的美。然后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肯尼迪啊，170元。刚开始乍看之下，我还以为它是木犀，结果呢，它是肯尼迪，第一次看到。它的叶子有点像钢叶类的，它也是大个肉，它有点像冰火，因为我有冰火的这种钢叶类的，它也是属于老梗。这种老梗都是要带发根的部分，还蛮漂亮的，很有活力感觉。我们接下来看到这个，现在连沙威纳都有凯特胶种，100元。它有着那种凯特的那种粉霜的特质，那应该会比凯特好养吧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三头的玉蝶锦，215元。你接下来看到这个呢，有点像玉蝶洛西玛的血色浪漫，120元。现在看到了我上次在建国花市没有拿到的劳伦斯，一直觉得很扼腕。然后在这里呢，我又看到了劳伦斯，这个劳伦斯很大哦，很多头的群身，225元。这盆超值哦，225
现在看到了一颗，它是未命名新品，115元，它应该也是一样有乌木的血缘在上面，也是红爪。我们接下来看到这个宝莲灯，150元，哦，105元，看错了。宝莲灯美的时候很漂亮哦，就像红烛一样，整个很漂亮的鲜红色，很艳的鲜红色。现在看到了这个芭蕾舞者是蝶落肉团的，好，在这找啊。现在变成140块。哦，现在看到这个椰蛋苹果155元，哦，它感觉就是很可口，很大哦，还蛮有分量的。155元。我现在看到了有两款锦肉，赤心玫瑰锦，130元。然后隔壁呢，它是夕阳牡丹锦，一样，120元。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法师美杜莎，价格也还维持在一定的水平，270元，多头。现在看到这个麦金塔，它的颜色还不错，但是小巧了点，150元。现在看到这个小捧花型的欧凡紫羊绒，195元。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很有分量的静静，145元，很重哦，很大。然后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捧花型的黑铜壶，175元。然后单梗美杜莎95元，当然要买捧花型的喽，270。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是罗浮宫，我根本觉得它根本就是原始冰山，或是冰山。它多少钱？130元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，这一位朋友呢，他跳的这个很漂亮哦，霓虹灯，很美，130。小小的，小朋友觉得小小的可爱啊！哇，这个小小的，哦，这个是什么？泡泡糖。泡泡糖哦。这个也有糖。这个是什么？糖果马卡龙也有糖。糖果马卡龙，因为有糖，所以你就选了，是不是？帮妈妈花钱的小朋友。做乌木类的吗？库龙、啊、其实还好哎。我的这些乌木类的，我也都是让它在露养的状态，然后它们都长得超漂亮。这里啊，你要大的在这里啊，这个啊，库龙啊，170。你挑一个，你挑一个看看，你觉得哪一个比较美？挑玫瑰型的，
玫瑰型就有花苞感。这个啊，这个跟这个啊，对，你可以去挑一个。这个是不是比较好？这个是不是比较好？我只看到它的哪里？这边还没看到它。170。真的。这种干掉的花间不要怕，就直接拔。就真的很美。这个太紧了，你回去自己拔。哦，你看这颗很漂亮啊。对啊，看，很美。玫瑰。对啊，玫瑰型的，像那个插了那个黑什么？黑色口红。对。黑黑。差多少？差10块。可是如果是差10块的情况之下。也可以啦，因为毕竟才差10块，也便宜到10块。对，为什么会有10块的差异呢？因为现在呢，我们有看到了两个地方，一个是130，一个是120。那只是130的呢，它颜色比较艳；120的呢，就像大家现在看到的。哦，我们现在看的是隔壁的左边这边，就是130的，它的颜色，我们看它比较艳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里，120的它比较大，但是因为它有一点点的土长，有点看的缺光的状态，所以就便宜了10块钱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哦，差异就是在这里。我们接下来看到的是凯撒，100元，也是蛮有分量的哦。今天到这呢，时间也差不多了。现在呢，就是台面上10颗，有2颗随机免费，所以呢，也就是有好康可以让大家来这里把即将录下的肉呢来带回家。但是能不能捡到好康呢，也就要看您是否能够顺利的把肉们呢顺利的养活度下哦。哦，不然就是数空盆喽。那今天呢，也碰到了还蛮多的朋友，那大家也分享了一些养肉的经验，交流了一下，就这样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跟大家说拜拜喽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现在也回到家了。这些肉呢，就是我刚才去捡到的便宜肉，然后我现在来给他们放好，再跟大家分享我买了什么样的肉。我们先从这边看起好了，这个是雷霆玫瑰，德雷的部分呢，我们就不用再多做介绍，因为它我有用途。什么用途呢？大家应该也都很清楚。然后这盆是昂斯诺，就是挑了一盆。然后后面这个呢是双子贝瑞，然后这后面呢，就是算是普漏级的了，树状石莲锦。哇，你看4颗哦。树状石莲呢，长大的情况下真的很漂亮，而且它是带锦，因为我已经有树状石莲了，所以锦的部分呢不好找。那我看到了，当然全收了。哦，还有分给现场的肉友们。然后现在看到这6颗呢，是亲吻，亲吻长得还是很漂亮哦。还记得多肉好卖家那里有一盆主盆的亲吻吗？所以我就买了6颗。哦，这盆很漂亮哦。
接下来大家看到的这盆我要特别介绍，很鲜美，对不对？这盆是晚霞焦种，很漂亮哦。这是当时在多肉好卖家那里买的，然后呢，也是经肉友们提醒，我就赶快跟他说留给我。我今天也把它带回来了。那以上呢，就是我的战利品，在520今天跟大家说，大家平安、幸福、快乐。拜拜。